这个女孩正在舞台上翩翩起舞，一会儿跳跃，一会儿转圈，看得小编我哈喇子直流。然而下一秒，一个黑影从天而降，砰的发出一声巨响，吓得女孩双腿发软，一屁股瘫坐在地上。聚光灯竟毫无征兆地砸了下来。如果不是运气好，女孩当场就要饮恨西北。只可惜呀，躲得过初一，躲不过15。几天之后，女孩被发现惨死在电梯井。据物业提供的信息得知，死者是601的业主周静，一名舞蹈演员。从桌上的烂水果可以看出，周静应该是独居，她的安全意识特别强，不仅门上装了防盗链，连柜子都放了小纸片防范。此外，在化妆台上还发现一瓶抗抑郁症的药，这周静的精神方面可能有问题。尸体运回局里，老秦二人马上深度尸检。死者左前额有撞击伤，但不足以致命，四肢和颈部有明显的勒痕，结合现场情况来看，估计是电梯陷烂造成的。另外，颈部还有一道很浅的利器伤，应该是匕首伤到的。根据腹部的尸率初步判断，死亡时间在72小时到96小时之间，也就是13号左右。死者面部青紫，眼睑点状出血，食指指端发干，这些都是窒息而亡的特征。综合所有尸体上的线索，老秦推断，凶手应该是将周静扔进电梯井，在头部遭到撞击后，周静整个人挂在了电梯线缆上，最后被线缆活活勒死。而与此同时，林涛二人来到周静所在的剧团，一下车就看到一张大大的周静海报。院长说周静是他们这的台柱子，因为自身条件非常好，获得过大大小小不少奖项，刚好最近正筹划一场大型演出，很多人就是奔着周静来的，票都已经卖出去一大半了。没想到竟发生了这种事。谈起周静是否和谁有过矛盾，院长说这孩子一门心思练舞，平时也不爱说话，就算真和谁发生过争执，那也只是孩子们之间闹着玩，不可能搞出事情来。并且周静最近在舞台上的状态非常好，没看出有什么不对劲的。林队，这也没问出什么异常来。整个剧团都是一副息事宁人样子，看来这何院长已经吩咐好手下的人了。随后调取电梯监控发现，13号晚上11点16分，有名男子行迹十分可疑，看起来好像很害怕的样子，将这人带回局里。他说当晚喝了点酒，一进电梯就听见怪声，可把他给吓得够呛，还以为是撞了鬼。不行，我学不来。这声音应该是周静发出来的，当时他想求救，可却叫不出来。根据这一情况可以进一步确定，案发时间就在13号晚上11点前后。而后扩大监控调取范围得知，周静是晚8点32分到的楼下。视频里可以清楚看到，他当时背着包，戴着手表，但发现尸体的时候，这些财物都不见了。看来这有可能是一起劫财杀人案。奇怪的一点是，周静当晚一直没出现在电梯监控中，这是为什么呢？难道他放着电梯不坐，喜欢走楼梯？带着疑问，警员们立马到楼梯间勘察，还真在6楼发现了可疑血迹，估计这里就是第一现场。老秦看了看头上的灯，似乎想到了什么，拿来楼梯打开一看，果然有松动迹象。如果是凶手故意拧松的，那他应该是不想被看到脸。换而言之，有可能是熟人作案，且可能就在这栋楼里。但是这里有27层，每一层有8户，加起来总共有200多户人家，排查难度可想而知。就在大伙为此苦恼时，法医陈诗雨另辟蹊径，想到了一个绝佳的办法。头几日，他勾搭上了一位美女，这美女是周静的同事。陈诗雨借相亲的名义拉来林涛，进而从美女那了解到一些情况。上周的一天晚上，周静独自在舞台排练，不料聚光灯突然掉了下来。当时他要是再过去一点点，估计就要当场被砸死。除了这件事之外，美女还告诉二人，周静和林菲儿一直不对付，听说他俩还在更衣室吵过架。这么重要的情况，上次院长却只字不提。难道说周静的死是剧团内部矛盾造成的？对此，院长坚称不可能。聚光灯掉下来那件事，他之后也做了调查，确实没发现什么异常，估计就是个意外。而林菲儿是周静的 B 角，所谓 B 角就是替补，这两人却有竞争关系。但林菲儿是团里出了名的好脾气，想来不会干什么出格的事。令林涛意外的是，林菲儿竟说和周静不熟，他们只是普通同事关系，私底下没有任何交情。这话可是火药味十足啊！林涛试探性地问了句：13号晚上8点到11点，你在干嘛？林菲儿意识到警察在怀疑自己，只说那时候在家洗澡睡觉，然后便以排练为由，匆匆结束了这次问话。老秦这边有了新进展，通过深度解剖，死亡时间已经精确到14号凌晨4点左右。此外，在死者头发上还提取到了毒品成分，
排除掉周静本人吸毒后，那情况就只有一种可能：凶手是个瘾君子，在袭击周静的时候，不小心将手上的毒品残留粘在了他头发上。吸毒人员作案时间8点半到11点半左右，这一下排查范围就小很多了。通过再次调取监控，警方很快锁定了一名嫌疑人，这家伙就住在周静楼上，在他家搜出一把匕首，上面验出了周静的 DNA。不仅如此，林涛还调查到，他用周静的手表跟马仔换了一包面粉，铁证如山。男子赶紧解释自己没杀人，只是想弄点钱花。那晚他毒瘾犯了，没钱买粉，就动起了歪心思，持刀蹲在楼梯间等一个倒霉蛋。不巧周静刚好撞在了枪口上，然而在抢劫的过程中，周静一不小心从楼梯滚了下来，不过幸好只是晕了过去。男人抢走了他身上所有财物，然后便逃之夭夭。至于周静为什么会死在电梯井里，他是真不知道。眼看审讯陷入僵局，不料视频小组有了新发现。在周静遇害前4天，他曾被困电梯1小时，为此还去物业大闹了一场。自那之后，他就再没坐过电梯，每次上下都是从楼梯走的。但只是被电梯困住而已，反应不至于这么大呀。但是咱们至少能确定一点，就是李勇这小子没跟咱们撒谎。如果李勇逃离的时候，周静只是昏迷状态，那之后又是谁将他扔进的电梯井呢？很快，视频小组又有了新线索。在当晚的小区监控里，他们发现了林菲儿的身影。看来这女人上次没说实话。而老秦也很快锁定了关键证据。尸检的时候，他在周静的指甲缝里提取到了微量角质层，经过培养竟长出了真菌。老秦已经做过排查，这种真菌在周静和李勇身上都没有。一旁的陈世宇突然想起，上次去找林菲儿了解情况的时候，他的化妆台上就有一支治疗皮肤真菌的药膏。当警方再次找到林菲儿时，他似乎早有了心理准备。我没有杀他，他已经疯了。原来周静的抑郁症已经到了不可收拾的地步，时常觉得有人要害自己，尤其对林菲儿偏见很大，把她当成假想敌。你是必决，我不会给你机会上台的，这不是你的舞台。不仅如此，他还偷偷将恐怖娃娃放进林菲儿的更衣柜里，双脚被砍，鲜血淋漓。这搞得林菲儿心力憔悴，思虑良久，他决定去找周静摊牌，告诉他自己从没想过要和他争。可是刚出电梯，林菲儿就看见楼梯间有一双脚，走近一瞧，竟是周静满头血晕倒在那里。他赶紧蹲下来查看情况，并试着叫醒周静，谁知周静醒后竟将他当成了歹徒。你以为你害死我，你就能代替我吗？没有这个意思，想说梦。就这样，周静失足掉进了电梯井。或许是出于报复，亦或许是出于私心，林菲儿并没有报警，真相已经大白。等待林菲儿的将是法律的制裁。这女孩提出了最后的请求，让她完成今天的演出，因为这是她第一次当 A 角。他掉到电梯井里的时候还没有死，如果你能选择打电话报警，就不会出现今天的一切。